在春回的时候刺痛了手，那红尘撕裂就如我和土壤，可就你吃醋了？我没有。好，你没有。我真的没有，我只是……只是什么？我只是希望你能遵守诺言。你以后可以和别的女子卿卿我我，可是生孩子之前就是不行。那我不行，为什么你就可以跟别人卿卿我我呢？我怎么跟别人卿卿我我？那天你在金沙楼跟那几个少年又这样，又跟人这样，又跟人喝酒的，那不叫卿卿我我吗？我那只是……只是什么？其实在某些事上我心眼也挺小的。好，最多我以后不那样。什么时候吃亏的都是你。我掌心的分岔线因你，在春回的时候刺痛了手，从此都有了理由。小红尘撕裂就如我和心事再讲不通，不要苛求嘴里求我梦中交易都成现实的烦恼，命运馈赠了你的微笑，抵挡每个破晓，平安白马色腾流星。哎呀，小宝，走开！怎么扔的地方？你小心一点，别往脸上扔啊！